来，大家用心灵来体会，来感受《道德经》里面老子所讲的，在空无里面，呼吸恍兮，恍兮呼吸，其中有精，其精甚真。在道里面，在整个大自然虚空里面，它充满了无形的能量。老祖先把它称为浩然正气，或是单独称气。这个气不是空气的气，它是一个有无的无，下面火字旁，下面4点。这个气没有火的能量，在虚空里面充满了气，充满了能量。这方面需要我们用心灵来感受。你不用刻意去练，不用刻意去练气功，也不用在那里搞盲信迷信，我们就客观冷静来求真求正。现在大家就练习着道德经里面所讲的自虚己，守静笃，把心打开，全身放松，放松，轻松的端坐，轻松的端坐，把心打开，无所求，你就只要身心对焦，保持有觉知，用心灵来感受，放开，放松，用心灵感受大自然给我们的能量，给我们的爱，感受天地的醍醐，感受天地之间的气，能量，大爱。不用去练，你只要放开感受就好。你可以把双手放在双腿，手心向上，自然轻松放开。
闭着眼睛，放松，感受。好，好，来把灯打开。好，来，你们可以简单回答啊，感觉怎么样？啊？怎么样？能量，还有呢？很轻松，很宁静，还有呢？全身发麻，手心热热的，脑门怎么样？哦，在出汗，能量，还有呢？清凉自在哈，好。我希望大家真的要冷静、理智、客观去求真求证。大自然它本来就充满着能量，而这个能量它不是单纯的一种热能这些能量它是充满了爱，也是充满了创造力，它本来就是存在的。这个不是盲信迷信的问题，盲信迷信你根本感受不到。那用练气功的那一套，那是用有为法，用自我在练。你练的那只是用自我在练，
老子不是要我们去练气功，而是老子希望我们用无为的方法，你客观的去感受这些宇宙本来就存在的真理实相。所以为什么要我们自虚己守静笃？为什么要我们用无为？你越是用自我去练，你练到后面你很容易就变得很狂傲，认为你看我练出来，这些能量它本来就存在，而且你用自我去练的，那反而还是有一种火气。而这种大自然它存在这种慈悲大爱的能量，它本来就存在。它是无火之气。那句话你们那个字你们知道吗？我在讲课里面我有把那个字有用出来。这种能量它是充满了爱。一个人他身心很疲惫的时候，我们说他身体就好像那个电池快没电了，手电筒快没电了，汽车充电式的那个汽车或是用汽油的也是一样，你快没能量了，快没电了，大自然就会补充能量给我们。你真正懂得休息，放松休息，大自然就会补充能量给我们。要知道这一种能量，这一种气不是一般食物物质层次的能量而已啊，不是那种物质层次的能量啊。我们身体需要两种能源，一种是从食物摄取过来的营养能量，比如说我们吃白米，吃大麦、小麦、小米，我们吸收里面的多少卡路里能量。但是要知道，这些是属于物质层次的能量。如果你的心、你的身心、你的生命没有吸收另外一种能量的话，你这个生命会怎么样？不止疲惫啊，会挂掉。来，一个人如果他辟谷几天没有吃东西，他还可以活着，哦。如果一个人你的生命没有吸收，没有接受大自然这种无形能量的补充，你的生命没多久就会死掉。而这方面呢，这个无形的能量，这个气呢，是要你在全然放松的情况之下才会补充进来。所以为什么要睡觉？除了让身体休息放松之外，很重要一点就是在天地父母在补充能量给我们。这个就是你必须要在很放松的情况之下。如果一个人他睡眠品质不好的话，就算他睡了好几个小时，他白天起来还是怎么样？无精打采啊！无精打采，他睡眠品质不好的话，就算你给他什么再营养再丰富的食物饮食，他吃的很多，会不会有精神？还是没有什么精神啊？不是补充的那么多营养、能量、动能、充电
不是有给你很多能量吗？你为什么还精神不好？要知道，我们在睡觉的时候，就是在吸收另一股无形的能量。你不一定要充分睡着，你只要充分的放松休息。人在全然放松休息的情况，大自然天地父母就会补充能量给我们。所以我们说，稍休息个片刻，或是打个盹，午间中午的时候精神不好，如果当他坐下来休息打个盹，就算5分钟10分钟，他会感觉到像什么？充电，瞬间充电。只要你真的有全然放松休息，这时候天地父母那一股无形的那个能量气就补充给我们。有这个气，有这个能量，你就会觉得又有能源了。所以说精神好，这些都是事实啊。不要搞盲信，不要搞迷信。所以我们要知道天地对我们都是在爱护我们、呵护我们，给我们很多的爱，给我们很多的能量。如果人真的逐渐的了解天地是什么，了解道是什么，我们就会逐渐来到天人合一，道法自然。你的生命会很轻松，而且你会活得很安心、很快乐。而如果你一直用自我意识在运作，一直的冲，好了，你停不下来，你越冲，你的身心越绷紧，你就积累更多的疲惫。因为你一直在冲，处在绷紧的情况之下，包括睡觉，你都没有好好的放松休息睡觉，所以你的身心就会越疲惫，积累久了，你的体力就一直透支。就算你在休息的时候，因为没有全然放松，所以天地父母要给我们能量，也只能够很勉强的给你一些。这个就像因为你的管道堵塞啊，所以你休息很长，但是还是一样啊，因为你的绷紧没有放松，所以你的管道就堵塞。所以同样天地父母给我们很多的能量，但是你吸收到的就很少，所以你越没有放松，担心东担心西，你的睡眠品质越不好，你白天精神就不太好，或是你休息的时间就要更长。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在睡觉就是在吸收另一种天地的醍醐能量，而这个能量不是你练气功所能够练到的。你用有为法去练，用自我去练，你练的是一种所谓的比较刚强的那种气，而不是无火的气。这种无火的气，这个能量它就是需要你要能够来到自虚极，守静笃，放开放松，对生命的信任，对天地的信任。这些呢，你可以用很客观，不带成见，用很客观的立场，很客观的心来实验。如果你越是带着成见因为你带着成见，你不信，你就绷紧啊，绷紧，所以你就感受不到。所以练习着自虚极，守静笃，放开放松，然后你就可以
慢慢的感受到，包括你有时候躺在床上休息睡觉，你真的很放松，你就都会感受到啊。你工作疲惫、忙碌，好，你坐下来，什么都不想，完全很放松，一样很快你就可以。为什么可以恢复疲劳？那个恢复疲劳，不是说那时候再给你吃个便当，你吃了便当之后还是会昏沉啊。是你在彻底放松的时候，天地父母，这时候你在无为的情况之下，你才能够吸收到那股能量。所以为什么老子一直要提醒我们要懂得无为的奥妙？这样了解吗？有的人他会感觉到我从小的家庭怎么样啊，我没有充分得到爱啊，我很缺乏爱啊，所以不知道怎么去爱别人啊，就变成冰冷，或是因为内心不安，又用不安的心灵去对待别人，所以别人的痛苦，自己也痛苦。他觉得他没有感受到爱，也不知道怎么样去真正好好的爱家人。只要你能够真的放开放松就像刚才大家在练习的这种情况，你就会感受到天地父母给我们那一种温暖、温馨，那一种大爱。这一种能量，这就是给我们能量，给我们信心，给我们生命的活力。你就会感受到那是真实的爱的流露啊。所以你就会体会到，哇，原来这是真实的存在。你会感受到我到哪里都是浸泡在爱的世界里，天地父母大爱的能量里面，你就会感觉到很幸福，很温暖。所以你的生命，你就因为你感觉很幸福、很温暖、很温馨，所以你会觉得我不需要跟别人计较什么，我不需要去伤害别人，我不需要去跟别人勾心斗角，因为我已经得到很多的爱。好，那再来呢，我只要好好的把我的生命意义活出来。我有什么优点，我有什么擅长，我就把我的优点擅长，我所能够做的就做出来，来利益社会，来为人民服务，为国家服务，为人类服务。所以它就会形成一个很良性的循环这方面呢，有待大家再进一步去练习，去体会什么叫做天人合一，道法自然。这很深，大家好好去体会